这一段我们应该很熟悉，就是这名不正则言不顺。这是什么时候说的呢？是子路和孔子在魏国，这里说魏君待子而为政，魏国的国君等待你去上任了。是哪一位国君呢？应该是出公，魏出公，就是魏灵公去世之后，不是公子蒯聩，杀男子没杀成，结果就流亡国外了吗？然后蒯聩的儿子就登基作为魏国国君，所以这是魏出公。那魏出公准备用孔子，那子路问说：“你上任以后，你准备先干什么？不是新官上任3把火吗？你准备先烧哪一把火？”孔子就说：“必也正名乎？我要先正名。”子路一听说：“哎呀，你这个说你迂腐，你可是真是迂腐到家了啊！有事在子之迂也，迂就是迂腐啊，有事就是到这个地步了啊。奚其正？你正什么名嘛？奚就是为什么啊？为什么要去正名呢？啊，孔子说：“也在忧也。”说子路，你也太粗野了，跟老师这样讲话，这也在忧也啊！君子以其所不知，盖缺如也。君子对于自己所不知道的事情，应该是什么？存疑的态度。我不知道就说不知道，你不要随便就说啊，你这个太迂腐了什么的啊！你不知道为什么正名，我跟你讲啊，你态度要端正啊。孔子就接着说，为什么要正名？他说：“名不正则言不顺，言不顺则事不成，事不成则礼乐不兴，礼乐不兴则刑罚不重，刑罚不重则民无所作守。”好，这一串咱看看啊，名不正言不顺，这个正名到底是指啥意思呢？实际上是指的有2种解释啊。一种解释是君子在用词方面一定要用词要措辞得当，这叫正名啊。因为什么？那个措辞，你说的这个名词，如果不是它真正那个含义所涵盖的那个，那么你这个言论啊就不顺啊，就不是顺理成章的，这叫名不正言不顺啊。另外一种理解呢，说是这个名是名分，说我做了这个魏国的可能是什么宰嘛啊，估计是宰相之类的。我在那做官以后，我要先把所有人的这官职跟他所实际负责的那个事务要搞一个订正啊，做什么官的要负责什么事的要给他说清楚，这叫名正言顺啊。那这个也对，我们如果做一个公司的话，大家也都知道，如果你是个老板，你要任命你要用人，你要用人的话，你必须得给一个合适的职位给人家，别说让他管什么，你得给一个什么经理之类的啊，这样。你如果什么官位也不给他，什么行政职位不给他，你去让人家管人，那不行吧？人家不会听的嘛，对吧？这叫名正言顺啊。这2种理解呢，都可以啊。不过用词方面要得当，这个我看跟下边的说的可能更贴切啊。你看啊，因为用词如果得当了，这个言论才顺。你这个言论如果不顺的话，不顺理成章的话，你这个事儿就办不成啊！你想办什么事儿，你都讲不通，别人怎么会听你的？所以你这个事儿就不成。那事儿如果办不成的话，好，礼乐不兴。孔子最大的理想就是要兴礼乐嘛，要挽救这个礼坏乐崩的局面，所以事情如果办不成的话，这个礼乐就兴不起来。礼乐兴的目的是什么？这个刑罚要
你判什么刑啊，处罚什么，要罚他点子上，这叫刑罚不重啊。礼乐如果不行的话，这个刑罚就罚不到点子上。如果刑罚不重的话，人民就不知道该怎么做，人们的手脚就不知道该放哪儿，叫民无所措手足。措手，我们知道有个词，有个成语叫手足无措啊，就这样，措就是放的意思啊。我们在一些正式场合的紧张的时候，就不知道把这个手脚怎么放，是吧？所以你看这个。他们有些人呢，就有办法，就手里拿个东西，啊，拿支笔什么的，哎，这样手脚就有地儿放了啊，就拿支笔就行了，啊。其实春秋战国的时候呢，百家争鸣嘛，百家争鸣，有一个乱象，就是争来争去啊，大家所争的那个基本概念都不清楚，啊。所以荀子就专门写了一篇叫做《正名篇》啊。荀子是孔子去世之后160年他才出生的啊，那会儿已经是战国时期了啊。那么他专门写了一篇，那这个正名篇很长，我们只看头一段就知道他要说什么了。他说：“后王之成名。”什么叫后王之成名？就是后王，就是不是先王了，就是当代的圣王。成名就是制定这些名词规范。哪几种呢？又分4类：刑名从商，刑事方面的、法律方面的这个名词都是从商朝来的。爵名从周，爵名就是公侯什么伯子男这种。侯的啊，这种爵位的名称是从周来的啊。文名从礼，这个文就是指的礼仪方面的那些名词，都是从这部书周公所作，叫做《仪礼》啊，简称礼。然后除此之外，散名之加于万物者，则从诸夏之成俗屈戚。什么叫散名呢？就是除了这3类名之外，我们说一个什么笔、本儿、什么黑板这种名词，这叫散名啊。这个用于万物的、描述万物的这种名词，从哪来的呢？是从诸夏之成俗。这个屈戚也是约定俗成的意思，所以这个成俗就是成俗，屈戚就是约定俗成。从诸夏之约定俗成来的。那么有了这一套，远方异俗之乡，则因之而为通。有了这一套名词定义，那么远方的人也可以沟通了。如果没有这一套，你没法沟通，对吧？这样，所以荀子的下边就接着讲了，他说我们对于这个人生怎么描述？我们汉语里边有哪些？比如说性啊、情啊、什么能啊、智啊什么的，这都是什么意思啊？这他给了一大套定义。那荀子就认为，如果我们辩论，我们先要把这一套基本定义定好啊。这个说法其实就是从孔子那里来的，这是孔子说那个正出来的。那么，荀子就把这个问题解决了吗？其实没有。几千年来啊，我们有很多的争论啊，一直到现在仍然是争论很多。大家争的是一回事吗？其实不是一回事。所以，这个张维迎教授，这是北大的一个经济学家啊，他写了一篇文章，说语言腐败的危害。这是讲的当代的事儿。什么叫语言腐败呢？就是这样，语言腐败是指人们出于你甭管什么目的吧，你是随意的改变这个词汇的含义，甚至呢
赋予它跟原来的意思完全不同的含义，哎，以达到这个忽悠民众、操纵人心的目的。这种现象就叫语言腐败。那么最常用的呢，就是把恶行冠以美名，或者呢，谁跟我意见不同，我就给他冠一个恶名，哎，这样，这就是典型的语言腐败啊。那什么叫把恶行冠以美名呢？这个太多了。本来是一个专制国家，非要被冠一个什么人民民主什么共和国，特色，对，人民民主，对吧？那朝鲜人民民主主义什么共和国，是吧？那这个跟民主有一点关系吧，对不对？朝鲜本来是一个很正宗的以中国儒家思想为指导的一个国家。其实你看为啥这个君王王老世袭，对吧？而且金正日成去世之后，金正日是严格按照儒家说的那个守孝3年才登基的。金日成去世之后朝鲜没有正式的国家元首，那3年之后他才正式成为什么元首。这是很传统的，很严格按照这个儒家传统来做的事情。那你就叫这个就行了，你比方说你就要叫一个什么这个什么对这个金国或者什么随便吧，是吧？反正你要叫个那样，别人说不出什么来，是吧？这是儒家传统的，你非叫一个什么民主什么，这跟民主没一点关系，对不对？还有像原来前苏联有一份报纸叫《真理报》，就是专门编谎言的，那它叫《真理报》，你说这玩意儿，说恶行冠以这个美名，对吧？这叫语言腐败啊。还有一种呢，就是我看着谁不顺眼，我就说这是汉奸。说汉奸我就可以打他了呀，我就上拳我就打他，就没有任何问题了，是吧？看谁对吧，跟我意见不同，我就说这是黑社会，这不打击黑社会，这就很顺理成章了，对不对？就是只要是跟自己意见不合的，就冠一个大帽子一扣，然后我就想怎么整你怎么整你，这就是典型的语言腐败。就是那个汉奸也好，汉奸本来是有特定的含义的。我说那时候有外国侵略的时候帮着外国什么出卖情报或者什么这样来损害我们这个中国人的利益这样叫汉奸你不能说人家说一句跟你意见不同的就说是汉奸，对呀？这个就是显然是典型的这个语言腐败。那语言腐败的概念其实也不是张维迎发明的，这是到这个1944几年的时候，就有一个英国的作家叫乔治·奥威尔，他就提出这个概念来这语言腐败。那这概念现在成了政治哲学里边一个基本概念奥威尔提出这个概念，主要是针对当时希特勒、斯大林他们这种，就是讲出来的话跟他那个实际含义就一点都不一样这样来说这样。那么语言腐败有什么危害呢？说这不是言论自由吗？言论自由不是只要没有行动，我怎么说都可以吗？不对。首先，这个语言腐败破坏了语言的交流功能。我们人和人之间讲话，我用的这个名词，如果你用的你是隐含了另外一套含义，而不是大家公认这套含义，你这个就没法交流，这个语言就丧失这个交流功能，对不对？你想想看，我们一开会，你看这个官样文章，这里边说那个词，它根本就里边没有什么真正的信息含量，你这个文章就是垃圾，整是垃圾，对吧？这个讲话都是垃圾，没有用，是吧？这样的话会导致这个智力衰退这个是对的。我们这个，你比方说我们很多的名词，
你看我们当时什么写批判文章什么这个什么封建主义，你看封建这个词就不对。什么叫封建？封邦建国，这叫封建。啊，周武王打下天下来，把自己的这个亲戚，这个比方周公啊封到鲁国，姜太公封到齐国，啊，韶公封到燕国，这样一个一个封啊，封完之后，你到那儿去建一个诸侯国去，然后跟中央政府没有什么直接的紧密的联系啊，只是你定期进贡就行啊。还不是比联邦还要松散，其实，比联邦这个叫封建。秦始皇统一以后还有封建吗？没有了。秦始皇统一之后是中央集权，那就是一个典型的专制型的政府，专制型的国家。为什么还把它叫封建呢？没有封建了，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个词，我们用的最多、最常用的一个词，根本不是那个意思就。所以你看这个，你的用词如果不当的话，你就根本就像刚才人讲的，你这个说这一句话一出口就没有听的意思了就啊。我经常看这些评论或者说研究儒家的吧，你说啊，孔子的都是为统治阶级什么服务的啊。好，那我看到这本书我就不想再看了，为什么呢？什么叫为统治阶级服务的？哪个时代没有统治阶级啊？对不对？现在没有统治阶级，没有统治的社会不是无政府主义吗？你总是要有统治阶级的呀，对不对？那为什么为统治阶级服务就是错的呢？对不对？你这个基本的立论就是一个靠不住的，那就不需要看了。但第二个，他说这个语言腐败导致道德的堕落，这个也是很对的。为啥？这个人天天讲这种言不由衷的话，天天说瞎话，你指望着他在道德上有多高水平，这是不可行的啊。他举了一个很简单的例子，他说一个罪犯，他做了坏事，他敢做坏事，他敢做，可是到了法庭上，最后的是罪犯对于所犯罪行供认不讳。为什么要供认不讳呢？他可以说我没做啊。为什么？就是人说假话所需要的那个道德勇气比干坏事更大。如果一个人说假话都不脸红，你让他干坏事都脸红，那是不可能的，知道吧？而这个语言腐败导致的人说假话都不脸红了，那干什么坏事他都可以干出来。这就是语言腐败导致道德堕落。典型的例子，薄熙来3月9号，等于说记载招待会，等于说全国全世界，他说他儿子在国外学习是拿的是奖学金。对呀、对呀、而且我和我太太没有任何私人财产啊，我什么做了官以后，我太太就辞去了什么工作啊，说为我做很大牺牲，说假话一点都不脸红，这个人道德上能好？这不可能啊！还有这个，他说这个语言腐败啊，导致这社会走向高度的不确定性和不可预测性，这个也对。比方说这个罗马尼亚有齐奥塞斯库。刚在那开完什么全国代表大会，哎呀，多少次鼓掌，呀，全票通过什么决议这没过几天就被枪毙了。为什么呢？因为你不能通过人们鼓掌，人们什么来判断他是真的拥护你还是假的拥护你，这就是因为你这个语言腐败了，你不能靠他的语言要判断那说的都是真的假的，所以就导致这个社会就很不确定，对吧？这在美国就没有这问题，为啥？一个民主国家啊，人们反对我这个事情有点问题了，我该这个话我该收回的收回，我给这事情该弥补的弥补，我能根据人们的言论来判断我这个事情做的对还是不对。可是，在语言腐败的国家，你判断不出来，对吧？对，所以张莹教授所写的这篇文章，我觉得
正是孔子和荀子所要表达的意思，对吧？这是相当不错的一篇。